接下来我们要为大家介绍一位歌手，他的名字对很多中国观众来说可能有点陌生，但是他最近却是美国、英国各大媒体争相报道的对象。他的名字叫做吉胡阿姨，是从四川凉山走出来的彝族女孩。他的歌迷称她是中国的麦当娜，他的歌曲下载量呢也是达到了200多万人次。这次呢，我们也是有幸连线到了阿姨，我们一起来认识她。阿姨你好，能不能帮我们介绍一下你的音乐风格以及你是怎么样走上音乐这条路的？好，我的音乐呢是属于 R&B 类型的，就是节奏蓝调。我之所以会选择去做这样的音乐呢，是因为我第一次听到这种音乐的时候，我就非常非常的有感觉，因为这种节奏蓝调的音乐它的节奏感非常强，然后我也是一个非常爱跳舞的女孩，所以我一听到这样的音乐呢，我全身就不由自主的就跟着动起来，我一下就被它完全的吸引了。你的歌迷称你为中国的麦当娜，你是怎么样看待这个问题的呢？非常荣幸他们可以把我跟那个麦当娜比较。在我的眼里，麦当娜是一个非常有自我主义的一个女人，她知道自己想要什么，而且她也不会去理会身边人怎么去诋毁她，怎样去讲她，所以我觉得这一点可能是他们把我跟她比较的原因。在欧美歌坛有没有你喜欢的歌手？你又最想和谁合作呢？我非常喜欢的，比如说 Beyonce、Alicia Keys、Sean Paul， 之前两位女明星，我想跟他们合作呢，是因为我觉得他们在他们的艺术上是已经达到了他们的最高峰，因为他们每一次做的音乐，在我眼里都算是完美的，因为他们做的是自己。相信你也从他们身上学到了不少的东西，那你对以后的发展又有什么样的计划呢？可以成为中西方的一个桥梁，我可以让西方的人知道更多中国的文化，同样那些朋友从来不会有机会来到国外的这些朋友，他们也可以从我的经历当中学到外面的世界是怎样的，学到这西方的文化，其实我这就是我最想做的。